不吃药会拖成肺炎，咳嗽不止咳会咳成肺炎，这样的问题类似的还有发烧不退烧会烧坏脑子烧成脑炎，感冒不吃药会变成气管炎、支气管炎、肺炎等等。还有很多家长会现身说法，我们就是这样子的，所以一感冒就给孩子喂阿奇霉素，不管咋样必须先吃上药，这样家长的心里就安定了。当然，我不是指责这些家长们，我太理解家长们对孩子生病时候的焦虑了，所以我也愿意一直反复来科普这些问题，让更多的家长了解一些疾病背后的逻辑。对家长来说，有1、2次咳嗽，咳着去医院检查是肺炎这样的经历，足够让家长惊慌失措。这样的情况下，很容易有一个强化的误区，就是咳嗽不治就是会变成肺炎，这是人之常情。但是我想说的是，单纯咳嗽这个症状不会咳成肺炎，我们无法用抗生素、止咳药来预防肺炎的出现，也无法用抗生素或者止咳药去治疗好病毒感染引起的咳嗽。咳嗽只是人体的一个自我保护机制，是一个症状，不是一个疾病，是病原体导致的肺炎让孩子咳嗽了。我们家长想的是早治疗早好，这是一个美好的愿望，在一部分生病的情况下也的确适用，比如说感染了流感，高危人群可以服用抗流感药物的特效药，比如说奥司他韦、马巴洛沙韦，来预防可能的重症，也可以缩短病程，让毛病好得快一点。也比如百日咳，早发现的时候可以早点用上磺胺类的药物，大大缩短痉挛性咳嗽的时间。但是我们要知道，儿童感染性疾病里面，病毒感染占了大多数，而没有特效药可用的病毒又占了大多数。我们常见的鼻病毒、腺病毒、呼吸道合胞病毒、博卡病毒跟副流感病毒等等，都是没有特效药的病毒。感染了这些病原体，我们能做的就是对症护理，等待治愈的同时，观察孩子有没有加重的症状。而大多数孩子都是自然好转，有一小部分孩子会发展为重症。这跟2个部分有关，一是病原体，有些病原体致病毒力特别强，还有这孩子本身的问题，也就是宿主的问题。有一些孩子先天有免疫的缺陷，那么感染后发展为重症的机会也就更大。从新冠放开为例，我们很多人经历了2阳、3阳，甚至到现在的 N 次阳。最开始的时候，新冠病毒的致病力很强，很多人出现并发症甚至死亡。如果提早吃抗生素可以预防肺炎的话，就不会让我们手足无措了。随后，国家保护了我们3年，在这3年里面，新冠病毒一直在变异，致病力也逐步降低。随后，我们几乎所有人都经历了新冠感染。我们看着身边的人阳了之后，有的人没啥症状，或者跟小感冒差不多，有的人就发烧、咳嗽、难受的要命，还有刀片嗓、水泥鼻、浑身疼痛等各种各样的症状。随后，大多数人都自然好转了。这其中有一小部分人会进展到新冠肺炎，甚至重症肺炎。我们可以很明确的知道，这一部分人的新冠肺炎不是咳嗽咳出来的，而是新冠病毒这个病原体跟个人身体原因共同导致的。以有基础的老年人为主。我时常说，新冠之前科普很难，新冠之后科普变得略微容易被大家接受一点了，因为我们全民接受了一把病毒感染的教育，因为大家都有实打实的案例，而且数据样本非常大。我们要接受一个概念，感染性疾病是一场身体和病原体的战斗，来来回回，可能身体赢，也可能病原体赢。战斗就有失败的几率，如果打着打着病原体赢了，突破了上呼吸道这些城池，那么可能就会进入到下呼吸道，引起支气管炎、肺炎等等问题。战斗有一个时间跨度的，在这个时间跨度之内，没有特效药的病毒来进攻我们的时候，我们人类只是一个旁观者，顶多给身体运送一点粮草。严重的话，我们还可以输送氧气等支持治疗。我们的愿望是提供大炮，但很遗憾，目前人类的医学水平其实还没有制造出这个大炮来抗击这些病毒。但我们人体的免疫力还是很强大的，大多数时候身体都会最终取得胜利。
对于有特效药的病毒或者有一些细菌，那我们是有武器的。只有在这些病原体进攻我们的时候，我们可以用药物来反击，帮助身体更快的取得胜利。而退烧药、吃点硬糖、吃蜂蜜、洗鼻子这些措施，对于疾病本身的进展没有太大的影响，只是为了让我们在战斗的过程中更尽量舒适一点。大多数情况下，我们无法在孩子出现肺炎之前就去使用药物来预防肺炎，但我们需要密切观察，一旦出现肺炎这些表现，尽快就医，让医生判断疾病的严重程度并出具治疗方案。如果大家依然有疑问，也可以在评论区留言，知无不言，言无不尽哦。